富有之城巴比伦的陨落。四千年前，曾有一个强大、进步、不可思议的富裕城市，它曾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城市之一。在这里，街道铺设整齐，众多大门通往城墙高耸的城市，城中林立着250多座100多米高的高塔，现代文字和数学由此发源。城中的渡轮、道路和吊桥保障了高效的运输，而神话中的悬空花园则是一项工程壮举，被誉为古代世界的七大奇迹之一。这个城市的财富令人难以想象，城中的人们以黄金为原料，创造了许多令人印象深刻的艺术作品。他们打造了一尊金色的巴勒像，一张据说由22000公斤黄金制成的漂亮桌子，一只金色的狮子和一尊金色的人像。而城中雄伟的皇宫是有史以来最大的建筑，这座传奇的城市就是巴比伦。巴比伦曾经存在于现代伊拉克所在的位置，几乎所有人都听过巴比伦这座城市，或者至少听说过当时世界上最高的塔——巴别塔。但是巴比伦和巴比伦帝国不可思议的崛起和戏剧性的衰落背后，又有怎样不为人知的故事呢？巴比伦的诞生。阿卡德帝国灭亡后，两个新的帝国崛起，开始索取附近的土地。巴比伦人占领了南方，亚述人则占领了北方。巴比伦人率先占领了整个美索不达米亚国家，并建立了巴比伦帝国。巴比伦城邦本身在美索不达米亚地区已经存在多年，但自从巴比伦人开始建造巴比伦帝国时，他们就逐渐将大部分土地据为己有。当阿卡德帝国走向衰落时，阿联酋人进驻，要求得到应有的土地。于是公元前1792年左右，汉谟拉比国王当选为新一代的统治者。汉谟拉比成为国王后不久，就决定扩大自己的势力范围。他享受至尊之感，并认为自己还应统治除巴比伦以外的其他地区。于是他开始开疆扩土，征服其他城邦。在短短几年的时间里，他曾一统整个美索不达米亚国家，其中也包括居于北方的亚述人。汉谟拉比的能征善战使得他成为当时最强大的统治者之一，并且帮助巴比伦成为古代历史上最富有和最繁荣的城市。巴比伦的大部分地区位于幼发拉底河畔，这座城市作为一个主要的贸易区，为来自世界各地的人服务。凭借丰富的物质资源和货物，这座城市的资金、服务和资源不断的流动。这座城市进步而且开放，能够第一时间包容来自全球各地所有的新想法和新产品。巴比伦无论是过去还是放到现在，都是世界上最大的城市。据估计，巴比伦市中心在高峰期有多达20万人居住。当地人建造了一座大型的金字塔，他们将其作为神庙使用。研究人员认为，这座金字塔大约有100米高，金字塔周围的所有入口都铺有宽阔的街道通向金字塔内部。城市的其他地方有花园、宫殿、塔楼和美丽的艺术品，很多艺术品大家都闻所未闻。这座城市也是世界的文化中心，科学、音乐、数学、天文学和文学在这里蓬勃发展，文字和数学在这里起源。如今我们认为很多事情都理所当然，但如果没有巴比伦人的影响，大家现在就不会看到这个视频。他们创造了各种形式的文字，用文字记笔记，记录历史和其他的事实。他们还声称发明了车轮、现代农业、弓箭、犁和灌溉技术，以及其他一些先进的事物。没有巴比伦人和他们的各种发明，就不会有我们今天的成就。但你知道吗？许多最初发明车轮或犁的人声称自己有这些想法是受到了天使或外星人的点化。我们对这些东西的发明过程了解甚少，
但早期许多人声称有生命从天而降，告诉他们如何过上繁荣的生活，如何利用周围的资源，这些我们就不得而知了。巴比伦人创造了很多第一，第一个发明了文字系统，创造出刻有楔形字母的粘土板，帮助他们记录大部分历史以及创造早期数学的过程。从这个角度来说，这些文字使我们对古巴比伦的了解比对古埃及的了解还要多。古巴比伦人第一个发明了现代数学，使用数学来测量土地和税收，并处理各种事务。他们还使用数字来记录夜空，创造出了在当时来说精确的令人震惊的农历。古巴比伦人第一个使用符号来表示较大的数字，例如最初如果有一个人需要记录他们有50包小麦，那么他不得不画50个单独的符号来记录。然而随着巴比伦人文字效率的提高，他们创造了代表1、10和60等数字的符号。我们也有理由相信巴比伦人发明了第一个算盘，这基本上是计算器的早期版本。书面法律，汉谟拉比法典。汉谟拉比国王是第一个要求将法律写下来的人，这是不是令你大吃一惊呢？你可能会想，这也太奇怪了。其实在这之前，大多数法律都是口口相传或凭猜测确定的，这给公民留下了很多法律上的灰色地带，因为他们没有办法确定什么是对的或是错的。比如比利可能告诉你，你手里有超过50堆小麦是非法的，如果你手里的小麦数量比这个多，那你应该把多的小麦送给离你最近的人。结果比利带着你的一半麦子跑了，但你没有办法确定比利是否在撒谎，结局就是比利抢劫了你。好吧，这个例子显然很可笑，但在汉谟拉比决定写下法律之前，没有人能肯定地知道国王会认为什么是非法的行为。汉谟拉比要求工人矗立一些巨大的柱子，在柱子上列出该国的各种法律，当时只有282条法律，这和我们现在需要遵守成千上万条法律大不相同。汉谟拉比的大多数法律都是奇怪的具体规定，但这些具体规定将作为指导方针，供人们在类似情况发生时使用。例如，如果你的邻居说服你把所有的小麦都给他，这个时候你就知道应该采取什么样的合法行为了。大量的法律可以帮助人们规范经商，按照规定付给工人工资，设定交易规则，租赁价格和奴隶价格等等，这个清单不胜枚举。还有一些法律规定了什么是犯罪行为，以及如果你因为违法被抓会有什么样的后果。当时甚至还有关于收养、结婚和离婚的法律。巴比伦的陷落。现在我们开始触及深处，是什么导致了这座令人惊叹的城市分崩离析，几乎消失在历史的长河中呢？汉谟拉比去世后，他的儿子被委以统治城市的重任，但他的儿子手腕不够强硬，领导力也不足，这导致这座城市慢慢的分崩离析。临近的城市和国家开始对巴比伦失去了希望，并注意到这个城市正在逐渐衰落。卡斯提斯人趁机攻击并征服了巴比伦，推翻了新的领导人，并声称占领了这座城市。最终他们统治了巴比伦约400年，期间汉谟拉比制定的所有规则都被推翻了。为了更好地服务卡斯提斯人，这座城市被完全颠覆。后来亚述人进驻并推翻了卡斯提斯人的统治，声称巴比伦属于他们。公元612年，巴比伦人再次夺回这座城市的统治权，重新建立了大部分地区，再次统治了美索不达米亚地区。这个新的帝国被认为是第二个巴比伦帝国，通常被称为新巴比伦帝国。到了公元前616年，那布帕里泽国王利用亚述帝国的衰落为自己争取到巴比伦的王位，他的儿子也向他看齐，努力使巴比伦恢复昔日的辉煌。内卫尔公的儿子尼布贾尼撒王二世统治了这个城市43年，成为这个城市有史以来最伟大的领导人之一，
他的统治虽然严格，但他的许多法律受到城市居民的尊重，彼时一片太平。他被认为是一个了不起的军事领袖，在他的带领下，巴比伦向西扩张，争取了更多的领土。根据圣经的记载，他还带领部队俘虏了希伯来人，并奴役他们长达70年。尼布甲尼撒二世去世后，这座城市再次分崩离析。到公元前529年，波斯人占领了这座城市，并将其列为波斯帝国的一部分。尼布甲尼撒王二世做的一切又一次被推翻了。巴别塔，圣经中提到的巴别塔是巴比伦历史上最不可思议的建筑。这座建筑是在地球被大洪水彻底毁灭后建造的。根据圣经的记载，巴别塔建造时，美索不达米亚的所有居民仍然说同一种语言。当时人们在该区域定居时，想建造一座通天塔。有人认为，当地人建造这座塔是为了最终能够达到天堂。不过也有人认为，他们建造这座塔是为了不被另一场大洪水淹没。无论哪种说法，圣经的记载都说上帝有其他计划，他迫使人们忘记母语，开始说新的语言，使得他们不再能够沟通。塔的建造很快就以失败而告终了。我们不确定伊拉克地区的哪座建筑是上述的巴别塔，但研究人员倾向认为埃特曼安吉神庙就是巴别塔。这座神庙据称是献给巴比伦的守护神马杜克的，在该地区已经发现了好几座类似的庙宇，我们可以将其视为巴别塔的地基。巴比伦地区曾在萨达姆侯赛因的统治下，由伊拉克政府带头开启挖掘巴比伦的任务，他们重建和改造尼布萨尼甲的一座宫殿，试图让这座城市恢复生机。然而在2003年美国入侵伊拉克以后，这个计划被迫终止，重建和改建项目并未完成。该地区最终于2009年向游客重新开放。由于巴比伦人发明了现代文字，我们对他们的城市和人类曾经的生活方式有了很多的了解。如果世界上其他地方也如此，那就好了。那样的话，历史可能会讲述一个不同的故事。您对这个城市有什么看法吗？它是否真的如传说一样，还是说许多年来有一些历史被曲解或美化了呢？欢迎在评论区中给我们留言，别忘了点赞、关注和转发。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